太上老君说常清净经。老君曰：大道无形，生育天地；大道无情，运行日月；大道无名，长养万物。吾不知其名，强名曰道。夫道者，有清有浊，有动有静。天清地浊，天动地静；男清女浊，男动女静。降本流末而生万物。清者浊之源，动者静之基。人能常清净，天地悉皆归。夫人神好清而心扰之，人心好静而欲牵之。常能遣其欲而心自静，常其心而神自清，自然六欲不生，三毒消灭。所以不能者，为心未成，欲未遣也。能遣之者，内观其心，心无其心；外观其形，形无其形；远观其物，物无其物。三者即物，唯见于空。观空亦空，空无所空，所空即无，无无亦无，无无即无，湛然常寂。寂无所寂，欲岂能生？欲寂不生，即是真静。真常应物，真常德性，常应常静，常清净矣。如此清净，渐入真道。既入真道，名为得道。虽名得道，使无所得，为化众生，名为得道。能悟之者，可传圣道。老君曰：上士无争，下士好争。上德不德，下德执德。执着之者，不明道德。众生所以不得真道者，未有妄心。既有妄心，即惊其神；既惊其神，即着万物；既着万物，即生贪求；既生贪求，即是烦恼。烦恼妄想，忧苦身心，便造浊辱，流浪生死，长沉苦海，永是真道。真常之道，悟者自得，得悟道者，常清净矣。先人葛公曰：吾得真道者，曾诵此经万遍，此经是天人所习，不传下世。吾昔授之于东华帝君，东华帝君授之于金阙帝君，金阙帝君授之于西王母，西王母皆口口相传，不记文字。吾今于是书而录之，上士悟之，升为天公；中士修之，南宫列仙；下士得之，在世常年；游行三界，升入金门。左玄真人曰：学道之士，持诵此经者，即得十天善神拥护其身，然后玉符宝神今夜练行，行神俱妙，与道合真。正一真人曰：人家有此心，
不解之者灾障不干，众圣顾门，神生上界，朝拜高真，功满得救，香感帝君纵持不退，身腾紫云。